而家呢一刻嘅讲座咧，我哋嘅题目就系叫做市场营销转型危机。咁大家可以称呼我Miss Amy 啦。如果有问题，就喺一阵间嘅答问环节咧，可以开始发问噶噃。咁今日咧，我就想正式进入呢一个我哋嘅讲座嘅题目啦。嗱，如果大家留意到嘅话咧，其实我谂都唔需要太多问题问啦。2020年咧，我哋如果想问全球最大嘅挑战系咩咧，咁咧大部分人咧可能都会即刻回答系一个新冠疫情嘅爆发噶噃。当中我其实咧都面对咗好多唔同嘅社区嘅隔离啦，甚至乎一啲禁足令啊、限聚令。正正因为呢一啲唔同嘅政策咧，我哋需要配合，但系同一时间咧喺商贸方面咧就令到大量嘅商品或者系服务咧喺呢个情况之下咧需求咧就骤减啦。我哋了解到咧喺疫情嘅情况之下咧，甚至乎系导致一啲宝贵嘅生命啦，系因此而失去啦，而更加咧带嚟一啲嘅负面嘅经济影响，尤其是一啲经济或者一啲嘅商贸，如果佢哋需要系做一啲面对面啊或者系多人集结嘅生意嘅话咧。更加令到他们的经营的状况是一落千丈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机会讲一下有些什么的营运是会受到特别大的影响的呢？我想很容易，大家即刻想到就会是旅游业、航空业、邮轮，甚至乎一些零售商业都会受到严重影响的。如果大家有留意咧，啱啱喺即系呢一个6月6号啦，如果有留意个新闻咧，香港一个即系都知名嘅一个嘅零食连锁店啊，系啦，咁咧佢哋咧就系宣布全线结业噶喎。有冇人可以讲得到究竟系边一个零售商咧？是啦，冇错啦，呢一个咧其实就系优质良品啦。咁咧喺6月6号嘅时候咧，优质良品咧，因为呢一个嘅疫情方面啦，咁咧严重影响到呢一个嘅旅游业。喺游客咧骤减嘅情况之下咧，最后咧优质良品咧就不敌呢个疫情，咁就需要宣布全线结业噶噃。咁而当时咧，根据《星岛日报》咧喺一个网报嘅报道里边咧。他就解釋了，在这个连锁的零售优质良品传出这个全线结业的消息的时候呢，其实呢当时呢也都接触了一个属于在批发和零售界立法会议员邵家辉的一个的访问啦。当时呢邵先生呢就对网报就表示到了，他说呢其实很多时一部分的零售业呢是个经营的状况呢在这个疫情呢是非常之困难的。咁佢亦都建議啦，尤其是如果係依賴遊客生意嘅零售業務咧，就更加要懂得去轉型。例如佢亦都有舉例指出咧，就係話，佢做一啲高價鐘錶生意 ，OK， 咁反而咧就需要去轉售一啲比較中價錢嘅嚟到去迎合本地，因為既然你冇咗一個高消費，冇咗一個旅客嘅時候咧，咁可能我哋就盡量點去迎合呢一個嘅本地市場。又或者是例如卖日用品的零售业，可能他要想一下怎样经过这个网上的销售而去增加他一些的销售渠道。就算可能那个销售未必可能有很大的增长，但最少的希望可以得到一些的宣传效果。而讲到这个情况之下，既然零售业需要遇到这个问题影响到游客的生意，那就提到说，咦，那就需要去做转型，要懂得去转身。咁但系我哋要谂下啦，要懂得转身，咁点叫转身啊？系咪180度、360度转个身，咁你个生意就可以有一个增长咧？何谓叫转身咧？个 setting 到咧。嗱，正正咧如此咧，我哋就要了解到转身究竟系点样转法，用乜嘢方法去转，而呢个咧就。咁巧就同我哋今日呢一个嘅讲座嘅内容咧就一样啦，而里边咧就系正正讲紧市场营销转型危机。咁我哋留意到咧，其实喺呢一个嘅系啦，喺呢个情况之下咧，我哋发觉咧好多时我哋话成功转型嘅，或者佢哋有充分利用呢个机会嘅，佢哋咧就系利用啲科技。咁例如好似有啲唔同嘅例子，我都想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例如好似唔同嘅国家啦，佢哋会应用会讲话嘅无人机啦。
咁咧，點樣要用一啲會講説話嘅模型機咧？啊，原來咧，佢哋要用一個講説話嘅模型機咧，就可以去到喺個市區裏邊話俾人哋聽咧。誒，好似如果 Anna 喺呢個禁足令啊或者限聚令嘅時候咧，就可以用模型機咧減少接觸，但係咧就可以帶出訊息，通知佢哋咧要留喺屋企裏邊咯噃。係，我就係。咁更乎咧，我哋而家咧會日益咧增加使用咗呢一個 robot 機器人。Okay. 而機械人咧，更加咧喺呢個地區裏邊咧進行咗唔同嘅任務，而呢啲過往可能要由人做嘅，而家咧我哋就由機器去代替啦。例如佢哋可以幫我哋進行消毒啦，亦都會咧去到一啲隔離嘅地方去運送食物。咁而除咗呢方面嘅科技之外咧，仲有其他嘅喎。例如我哋發現到咧呢一個嘅 3D 打印 3D printing 啊。原來在呢個疫情情況之下咧，都運用咗佢嘅，即係發揮咗一個很好的功用。因為咧，由於呢一個疫情啦，我哋影響咗好多物流啊，咁好多嘅重要嘅零件啊，都唔可以喺物流之中去運輸運送。咁如果你擁有呢一個 3D 打印咧，就可以即時好簡單打印出一啲零件，就可以喺現場咧即時做一個快速嘅製作，就唔需要運用一個長嘅採購過程或者一個好耐嘅發貨嘅時間。OK， 咁例如好似你見到啦，有一啲嘅情況之下咧，佢哋就諗到有一個方法，就係利用呢個 3D 打印咧去打印過往一啲愛嚟做 snorkeling， 即係用呢一個浮潛嘅一啲工具咧，就暫時作為一個嘅氧氣嘅面罩。咁所以你見到咧，充分利用科技咧，喺呢一個疫情之間咧，的確係可以化危機為一個機遇嘅噃。但係我哋係咪講就係因為科技咧？即係譬如好似講啊，而家好多都話要讀 STEM 啊、STEAM 啊。OK， 咁係咪淨係正正一個科技就可以幫到你轉型轉身咧？咁如果係咁，睇落去個答案又好似好直接。我哋有科技，咁咪有 solution 咯。咁但係其實，是不是因為只是科技我們就可以轉型成功呢？其實重點呢，科技只是一個的工具，但是我們的重點是我們怎樣去調整我們經營的策略。Okay？ 那我們有什麼案例而發現不是單單講緊科技，而是因為你是懂得去調整你一個經營的策略，你怎樣去運作令到呢有這個成功突圍的成功情況的噃。Okay， 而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画面里面， BTS 大家都知道这个韩团是吗？一样，由于这个疫情关系不可以进行一个巡回的演出，但是怎样可以依然他们可以成功去进行这个娱乐表演，将他们那个的表演成果呢，那是不单止在国内，更加在他们是走出国外的。Okay？ 他就将他的娱乐表演呢由现场演出就将他改为一个线上的直播。Okay。 除此之外呢，不单止是娱乐事业，其他行业例如医疗啦，也都可以运用这个网上进行一个电子化的远程医疗的一些的查询啦，或者做一些的做一些的 consultation 啦，这样。那更加我想大家都很熟悉了，就是这个的送餐。Okay？ 不是只是 food delivery， 或者一些我們叫做一些的local 的 delivery， 怎樣在疫情之間我們做一個 safe 安全的送遞服務呢？那這些其實不單單是講緊只是科技的配合，而是一個整整一個經營的策略的改變的。那如果我們需要有這個經營策略上面的改變，那其實我們怎樣學懂這些經營的策略呢？重點其實是在於我們要培養一個敏鋭的市場觸覺，還有要有一個靈活的轉型能力。那如果你說到一個能力和這個觸覺，那就Ms. Amy， 怎樣才可以有這些的 abilities， 有這些的能力啊？其實呢，主要這些能力我們說的是三大的種類：一、創意；二、解難；三、分析的能力。啊，咁你话，哇，要创意，要解难，要分析嘅喎，咁其实系啲乜嘢？我哋点样先可以培养呢三方面嘅能力呢？其实正正呢啲所有嘅，我哋都讲同市场学系相关嘅。喺学习呢个市场学里边咧，我哋就可以发展同埋培育学生喺呢一个嘅创意、解难同埋分析力。咁究竟点样运用市场学？我哋可以進行一個多面體去理解創意解難同埋分析能力嘅應用咧，因為我哋好多時都要講到你識
就要懂，懂呢就一定要运用。Okay? 如果是这样的话，我现在就跟大家介绍一下怎样运用市场营销而进行培育一个三方面的能力。首先我们要理解到市场营销其实是一个交换的过程。什么叫交换的过程呢？因为很多时候我们会发觉，咦，我们作为顾客，其实消费能力在顾客的手上，产品有很多，品牌有很多，顾客为什么要选某一个品牌而不将他的钱去买在另一个品牌身上呢？那这个呢，其中一个重点就是个价值。如果个公司给出来的价值顾客觉得是较为吸引，性价比高，那他就会将他的 spending、okay? 他的钱呢就投放在某一个新产品的品牌身上，无论他的产品或者他的服务。Okay? 那我们既然知道是一个交换的过程，其实里面最重要的就是顾客他怎样去定这个价值。Okay? 那既然这件事是在顾客的心目中去定立个价值的话，那我们作为公司，我们作为商品服务商，我们怎样在这个过程里面、okay? 增加的顾客对我们产品的价值观呢？好了，那我刚才讲过，我们要进行三样做到的能力去表现出来。一就是要有创意。Okay? 例如你看到了，看到了图片里面呢显示到呢，这个大家可能很了解的啦，一个品牌呢就是任天堂，是吗？ Nintendo。Okay? 那呢其实呢 Nintendo 我们都知道啦，它有很多不同的竞争对手。不单单只是这个 Microsoft 啦， okay? 也都不单只是 Sony 啦，即是 PlayStation 啦， Xbox 啦这样。但是其实呢它其中一个很大的竞争对手呢就是来自手提电话 Smartphone。因为我们发觉 Smartphone 是每一天很多人都会带着，从里面也都可以有不同 Apps， 也都可以有很多不同的 Video Gaming， 也都有很多不同其他的 Entertainment 的 Material， 是会令到、okay? 客户呢是会选用了而不去做任何其他一些视频游戏的。那既然遇到这个的、这么大型的竞争，那究竟任天堂怎样运用它的创意，而是在令到他们在这个的视频游戏的市场里面占一个一席位呢？其实呢在他们一个的任天堂的发展总经理里面呢，他就提出了他们在这个经营策略里面呢，他们永远第一样东西，第一样首样东西在里面想的，就是永远想着创造一个产品的时候和一个服务，是想着怎样是会令到人家更加开心，更加快乐，就是令到你的客户。Okay. 那这个令人快乐的方法呢，他们不停都要去想怎样去有这个提出的方案。Okay. 这个永远都是他们摆第一的一个位置。反而呢创作做一个新产品呢是一个副产品来的。那所以如果你有一个的心，有一个策略的话呢，去令到人快乐作为你的主要的目的呢，那其实你就会开始建立你的创意。因为每个人都想令人快乐的嘛，是不是？我想没人不想不开心啩。好啦，咁你话啦，如果我哋有咗呢个创意，咁我哋点样可以摆出嚟，令到我哋嘅顾客去感受得到呢？咁例如好似你见到啦，喺产品里面唔同嘅包装啦，嗱，譬如好似你而家见到，哇，去到超级市场有唔同嘅意大利粉、哦、，OK？ 咁但系如果你见到某啲意大利粉嘅品牌，咦，佢将个 packaging 个包装，你见到啦，运用唔同意大利粉嘅形状啊，咦？如果我是一个顾客去到超级市场，我就会被这个包装这种创意而吸引，你就会有这个想去尝试的了，是不是？所以创意其实可以在不同程度里面显现到出来的。除了这个例子之外呢，例如还有好像你看到简单如香口胶啦，是不是？又或者一个品牌他们用这个的鞋盒，但是很多时候鞋盒的人用完之后就会扔的了，但是他想到又要令人快乐，又要环保，令你这个地球更加可以持续发展，他们又想到将鞋盒和那个的鞋袋的袋购物袋可以作为一个的变身为一个柜桶的。单单更加如好像你看到一个便包那个的包装纸都可以设计到出来有创意，你见到可能你买这个便包吃下去的时候，尤其是可能圣诞节你就有一个欢愉的感觉。好了，除了创意之外，第二我们讲的就是一个解难的能力。我们一定要
製造一個產品和一個服務呢是可以為顧客解決問題的。但是解決的問題不是一個小型的問題，而是一些最 major 重大的問題。例如好像我們說啊，為什麼任天堂他們持續都在這個視頻遊戲裡面佔一個大的席位，一個大的 market share 呢？因為譬如好像呢，你看到呢，他們說、玩遊戲機不可以只是坐在那裡玩的，因為有時候你聽到新聞是不是、玩完遊戲機呢，第二天呢可能會有身體不舒服啦、okay? 或者 even 就算你的家長朋友都覺得只是坐在那裡玩遊戲機你都不動都不行的。所以你看到呢，在不同的遊戲視頻裡面呢，任天堂就想，咦，有些遊戲其實是要令到你動動的、okay? 除此之外你看到了，也都在疫情之中呢，我們想到，咦，人與人之間做不到運送，因為要減低接觸嘛。咁亦都有一些商務公司咧，佢係運用呢一個嘅機器啊。咁你見到個 robot 啫，佢識得咧可以遙控、遙遠控制 set 咗個距離同埋地址之後咧，佢就可以自己咧成功抵達去運送貨品嘅喎，同埋運送一啲嘅餐飲嘅服務。咁佢自己識得過埋馬路嘅喎。咁所以你見到啦，當我哋要提出一個產品同服務嘅時候，我哋一定要理解市場當其時嗰個嘅 trend。Okay? 那个的动向是怎样，那个情况是怎样，跟着我们提出这个产品和服务呢，是可以帮到客户解决重大的问题。第三就是我们这个分析能力了。作为一个大数据的分析，我们大家都知道了，怎样才可以在日常里面了解到这些大数据呢？因为很多时候我们跟、学生聊的时候，他们都想、大数据是不是一些很复杂的东西。我们不是说一些的 computer science 的，但我们先去想一个市场上面的策略先。究竟大数据我们拿了用来有些什么令到我们的顾客用得到，而令到他们开心，提供一些不同的方便和好处给他们。这些就正正是那个价值我哋提供到俾我哋嘅客户噶啦。咁例如好似你见到啦，咦？如果咧你通常上网嘅时候，上紧网，咦？突然之间咧，佢就会 fit 一啲资讯俾你噶噃，因为咧佢就会留意你上开咩网啦。譬如好似如果有阵时我哋对呢个财经啊、投资有兴趣咧，佢就会有一啲新闻就讲啊，边位嘅呢个财经师就分享咧，而家咧边一个板块咧最为吸引，就可以点样作为一个投资策略。咁其实咧，你从来可能未必就睇过嗰个财经师嘅资料，但系因为佢就根据你上网一啲嘅资讯，咁佢就可以俾一啲嘅最新嘅内容俾你。又或者如果你们有留意过的，去有去旅行，可能近排现在少一点，如果你去某一些网站订机票或者去看一些外游资料的时候，你会发觉，咦，他又突然之间会提供一些资料告诉你，如果你呢去台湾，台湾哪里有一些美食或者有一些本土产品呢，就是你可能是很喜欢的。Okay? 而里面有几多人已经去过的了，同一时间你现在看有几多人在线也在看相关资料的，那这些资料都会同一时间提供给你的。你说，哎， Miss Amy， 我都没什么旅行、我没有这些相关的、日常的例子、但是有没有看过韩剧日剧、你会发觉呢，可能呢某一些男女主角呢，他们呢在剧里面用过一些产品，跟着那些产品呢就会在隔离周边呢就会 fit 给你，咁咧就會話俾你聽啊，呢個產品咧而家現在嘅情況咧大賣啊咁樣，又或者話，唔係喎 ，Miss Amy， 我冇睇劇嘅喎，我中意聽歌啊，比較窄一啲啊，都唔緊要。你會發覺原來呢個大數據都會出現嘅喎，例如某一啲嘅音樂串流啦 ，Spotify 啦，佢都會因應你平時聽開啲咩歌，跟住咧佢就會配合你而再 fit 一啲嘅其他嘅歌嘅種類俾你。咁呢啲咧其實都係我哋日常生活會遇到嘅一啲大數據嘅分析。咁而在在咧，除此之外，我哋都睇到啦，喺疫情方面，亦都有因为一个善用一个大数据，有一啲嘅企业咧，佢哋成功转身嘅噃。Okay? 例如我哋嘅 Disney Plus， 咁你留意到啦，佢咧就打入咗香港嘅市场啦。咁而呢一个嘅 Disney Plus 咧，佢哋就系运用呢个大数据嘅分析，佢哋因为留意到疫情情况之下，冇乜人去戏院睇戏，冇一人去 theme park。OK， 咁所以咧，人流咧好多时咧就受到好大嘅影响。咁而且咧，佢哋发现到啦，啲人流去咗边啊？人依然都要有娱乐噶嘛，都要有购物噶嘛。佢哋咧就发觉，佢哋开始人流就转为一个线上嘅体验。咁知道咗一个线上嘅体验系一个好重要嘅发展。咁所以咧，迪士尼咧，佢哋咧就利用大数据咧，点样去改变威胁而创造机会啦。咁首先咧，佢哋根据喺线上嘅
內容啦、服務啦，跟住佢哋將去細析、去分析佢哋嘅客户究竟佢睇啲咩資訊嘅咧？哦，原來例如發覺女性咧好多時中意聽音樂啊、睇時裝啊，而小朋友咧通常可能係一啲動畫啊，或者係一啲嘅教育嘅內容啦。咁正正咧依據呢一啲嘅數據咧，將佢做一啲嘅適合嘅分析，跟住咧。除了去提供相關的觀看內容之外，還可以幫他因為這些內容分析而去優化了他們周邊產品一些的庫存或者他們一些銷售的方法。因為他在這些的內容裡面一些數據的分析可以知道究竟哪一隻產品現在是最 hit 的，哪一隻相對沒那麼 hit， 而他們會拿這些產品的時候，他們通常在什麼渠道裡面會想接收這些訊息呢？那正正呢就可以用這些的資料而增加他們去管理他們的商品，甚至乎是將來的產品的發展，動畫電影裡面的內容做什麼的創作和一些的改善的。而除此之外可以更加了解個顧客之外，就是因為你更了解的顧客，所以你就可以善用你的資源、你的營運，也可以降低他們一些營運上面的支出。你看到了這些正正就是我們可以創造價值，無論對顧客或者對公司，為什麼這個大數據的分析能力是這麼重要的。好了，所以我們知道了透過市場營銷呢，我們只需要投入用心。為什麼要用心啊？因為我們一定要用心去了解我們客戶的需求，而且呢再透過我們的服務令到可以提供一個體驗，而這個 experience 的體驗呢是要有深度的。因為為什麼呢？要真正去認識我們的客戶，我們才可以成功，可以鞏固到我們客戶的 loyalty， 他們的忠誠度。那有忠誠度即是他會 stay而不會去了你的競爭對手那裡，甚至乎因為他有這個忠誠度，他就會介紹他的朋友、家人，那你的新客戶就會從此而吸引到去到你的產品和服務到了。那正正因為這樣就可以在困境裡面逆轉，從而轉型為機。好了，那順路我都賣一點點廣告先。那我們這個國際學院Marketing 的 Concentration Study 又怎樣可以創造這個我們的學生有這方面的能力呢？那我們呢當然會有一些專修科目啦，是啦。那而除了專修科目呢，因為我們說了一定是要有體驗，有體驗呢這樣你才可以從中了解到那個的應用的能力。那我們呢就會給我們的學生啦有不同的體驗方法，例如呢我們會有一些實習機會啦，有不同的校內或者校外的相關的市場學的比賽啦，讓學生呢在不同的活動裡面呢去增進他對市場學的認識，那就真的可以活學活用啦。好啦，嗱，今日咧喺呢一个市场营销转型危机咧呢一个嘅讲座内容咧嘅分享就差唔多啦，我都想睇下大家有冇问题想发问噶噃。啊，你好，系啦，我收到咧一位参与嘅人士咧就问一问题啦，想问咧而家喺 new normal 嘅情况之下，投身 marketing 嘅毕业生有咩特质我觉得系需要具备嘅 ？Thank you 啊 ，Ethan， 多谢你呢条问题，好有趣噃。首先咧，我哋要知道，如果想投身 marketing， 我哋唔系话有啲乜嘢嘅特别嘅特质一定要具备，系啦，反而系话我哋有啲乜嘢嘅特质。我們的畢業生呢是一定要嘗試去發展，因為有很多、的特質呢其實是要在你每一天裡面不停去增潤去改變的。原因是為什麼呢？因為我們都說了市場是變的，世界都在變，所以呢沒有一個特定的特質，但是我剛才所說剛才的三樣東西，創意、解難和這個分析的能力，这三样东西其实正正我们是需要具备的。但是如果当我们有了这个创意解难和分析能力，你会发觉你其他的特质你会相对就会提升了。而我们为什么需要呢？刚才讲过，因为很多时候如果我们有这个创意的时候，你才可以去想到不同方法和策略。你想到或者你想先过你的竞争对手，这个就是你成功的因素。如果你有一个解难的能力，那就是说无论你遇到情况怎样变化，
怎样是可能是未知之数，但是你有这个解难能力的话呢，那呢当你遇到问题你都会迎刃而解的。而必然要有的分析的能力就相对了。那咦，那我是不是一定要数好好啊？其实不是的，是的，我们呢讲的分析能力不是一定是数字上 的， 是的，分析的能力我们叫可能是、我们叫 reasoning， 即是怎样用一个的、道理啦，是的，跟住呢遇到问题的时候我们懂得去分辨它。而在分辨的过程里面呢，我们知道怎样令到可以 make 一个 better 的 decision，一个更为好的一个、决策，那这个就重要了。因为为什么我说会是一个 better decision， 不是 the best decision 呢？因为刚才都讲了，世界变，人会变，顾客都会变的，市场竞争对手不停变，所以我们不可以说永远有一个 the best decision， 但是我们只是在一个不同的情况，不同的 option 之下呢，我们呢就去想一个较为好的一个的决策。在当时呢你就可以面对的问题的时候，你就可以将个问题去解决。当你遇到另一个问题的时候呢，可能呢你就同样都要用刚才的创意解难和这个分析力去面对那个问题。那呢你就可以在不同问、情况之下，即无论是这个好景、或者逆境呢，你就可以将你的商业或者你的工作的范畴呢做得更加好了。OK 啊 Ethan？希望可以解答到你这个问题。好了，今天呢我们呢就多谢大家的出席啦。如果有问题呢就可以再即时发问。如果没有呢，我就再一次感谢大家。多谢各位。